你们看这个早上8点的阳光也太好了，现在还有点时间可以做个全套护肤，老样子，2水8油。昨天大半夜吃了烧烤，今早起来脸油油的，感觉小闭口又要冒出来了。用这2支泥膜做一个温和的分区清洁，不需要什么工具，可以直接涂上脸。用这支绿色的涂在脸颊2边容易红的地方，再用竹炭这支涂在 T 区出油多的地方，可以深层清洁一下闭口粉刺，软软糯糯的，非常好涂开，做个美甲也不会脏手，用起来太方便了。哇，这个皮肤一下子变得好干净，好舒服。再用一个刺泡维稳一下。